大家晚安，晚上好，欢迎大家来到电电丁皇家大乐团 ID 26057366。今晚的活动是每日一星，我是三妮，很荣幸邀请到我们的活动歌手西歪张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每次西歪张的表演都让我们耳目一新哦，不晓得他今天会带来什么样的演出呢？让我们给予最热烈的掌声欢迎他出场。把你们的双手借给我，我要看到你们的拍拍哦，快点把拍拍刷上来给我。哎，我看不到，我没看到，啊，我没人要吵我啊，是怎样？快拿你们的拍拍，把你们的热情，我要看到你们的热情。好，这么多人，只有两个人在吗？这样不行啦，这样等一下西歪张就不会卖力演出了。我要看到你们的爱心，快点，现在改刷爱心上来，把你们的爱心丢出来，丢出来。我看几颗爱心，一颗、两颗，才两颗，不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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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们现场有36个人，我只看到几颗。才十颗爱心，这样我们的西歪张会哭哦。那怎么办？这样西歪张你要上来吗？啊，等会哦。那这样，那我跟大家讲个笑话好了。有一架即将失事的飞机，它上面呢坐了美国人、日本人、韩国人、台湾人，然后呢机长宣布为了安全迫降需要减轻重量，必须要有一个人跳下飞机。于是啊，美国人发挥了个人英雄主义，走到机舱门口大喊一声美丽坚和中国万岁，然后就跳下去了。然后啊，飞机又继续飞了一会，机长一样再度宣布说飞机还是太重了，我们还是必须要有一个人跳下飞机。于是啊，日本人又发挥了武士道精神，走到机舱门口大喊一声大日本帝国万岁，然后就跳下去了。然后呢，飞机又飞了飞，机长又来了，他还是觉得说飞机太重，没有办法安全降落，还必须要有一个人跳下飞机。这时候啊，台湾人看到了韩国人一眼，然后也走到了机舱门口，然后韩国人赶快跑来紧握着台湾人的手，就说你是哈韩族对吧，我不会忘记你为了伟大的韩国人牺牲了性命。这时候呢，台湾人高呼一声中华民国万岁，然后就一脚把这个韩国人踹下飞机了。好，讲完了。好，接下来你好了吼。 OK，好，我们再一次给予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西歪张出场。西歪张请准备接麦咯。
耶，有听到我的声音吗？我是西外张，有没有听到我的声音？有听到有哈。好的，一些糖，一些香料，一切美好的事物，再加上神秘的化学元素 X， 轰然一声，西外张诞生。我不是飞天小女警，我是西外侠，耶。想知道我是谁？没有人想知道，但是我还是要告诉你我是谁。为了防止世界被破坏，为了守护世界的和平，为了让地球维持它的环保，贯彻爱与真实的邪恶，可爱又迷人的反派角色。叫我守个门啊！好，这是我的开场。谢谢我们珊妮姐姐辛苦的这个开场啊。其实我觉得开场比演唱的人还要困难，是我的话其实我也不太会。好的，应该很多人期待我的视讯啊，我自己也很期待我的视讯。大家好，我是这个DP Boy 西尾章，看到我手卡了没有？今天呢一样啊，我一样就是会准备一些今天的主题呢，上次是这个认真系列的嘛，今天的主题呢是我自己定就是台语系列，台语哦，今天全部都唱台语的。好，那个我现在要表演，然后你才要出去吃饭啊，根本就是不给面子啦啊。好的，第一首歌，我是 BP Boy 徐怀章，徐怀章看到没有？好，我马上要进第一首歌了。你那是家己常常电力大条，我保证马上给你死翘翘，我不是开玩笑，我看你真热笑，你在找啥笑？你在找啥笑？你落车头拢无时间去探听，一个家头内底像是最大兄，你一个不正经，讲国话才扬声，我咧使你娘，娘娘你着爱无性命。你若有闲要做老满，踮社会教人跋烂，人民爱有够宽，你毋通受过难暖，爱知影谁是老大，谁是老大。欸，我是老大。这样你还敢去吃饭吗？啊，甲我客客嗨嗨，好话向我是无讲第二摆。你若毋知厉害，念咪你着爱予人更期待。期待，我看你目睭真正有影去顾着屎，今日甲恁恁爸讲话收嚣摆，我咧使恁阿老爸母，好搭你搁滚一摆，试看卖，大家肯家着爱来相待，相待。你若有影要做老满，踮社会教人跋烂，人民爱有够宽，你毋通受过难暖，爱知影谁是老大，谁是老大，谁是老大，我是老大。你这没办法喝水。
咱国家活得起起嗨嗨，好话我希望讲落幕过礼拜。你若不知厉害，念伊你就爱予人扛起台，扛起台。我看你目睭有影去过着屎，你竟然敢讲恁爸讲话心晓歹？我好歹你搁讲一摆试看卖，大家肯定着爱来相待，相待。你若有要要做老满，踮社会甲人拌烂，人人爱有够阔，你唔通想过难烂，爱知影谁是老大，谁是老大。像是老大，踮社会甲人拌烂，人人爱有够阔，你唔通想过难烂，爱海若像是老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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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老大，我是老大。好，第一首歌希望没有吓到大家，我要去换衣服了，等一下哦。好，大家好，看到这个穿这个颜色有没有比较文艺青年文青了一点？大家好，我是 BP Boy 徐和江，终于找到我的，终于重写我的手卡了。好，欢迎这个，我为什么一直要说好呢？好，欢迎大家来这个电电厅皇家大乐团，感谢红高斗团26057366，我是今天的表演来宾徐和江 BP Boy 徐和江。我们的这个人生啊，又要讲人生的故事啊。我们人生就是要不停的向前走了。那我如果我们不是，就像是以前不知道谁说过了，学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就好比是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他更上一层楼。明天是礼拜六，可是我们却要上班。这个就是人生啊，人生不如预想，十之八九你没有想到礼拜六竟然要上班这件事情。所以不管怎么样，我们还是要向前走。我是 BP Boy 徐和江。火车渐渐在起行，再会我的故乡甲亲情，亲爱的父母，再会吧，斗阵的朋友，故事啦。我要来去台北打拼，听人讲啊，什么好康的拢在遐，朋友笑我是爱做梦的憨囝，憨囝好怎？不管如何，路是家己行。一步一步
亲像电影，家己当作是男主角来扮。云游四海，可比是小飞侠。不管是幼稚，也是鲁班。如果若安怎，家己就来打。原谅不好的囝儿吧。但我也少年，赶紧来打拼。大家好，我是 BP Boy 秀章。刚刚结束的第二首歌《向前走》，我们人生还是要向前走了，不要往后退。我在讲什么？好，这个下礼拜啊，我觉得我要戒掉一直说好这个东西。下个礼拜就是我们期待已久的这个中秋节，中秋节。那中秋节呢，就是我们跟家人团聚团圆的时候了啊。虽然平常也是可以团圆，也是可以团聚啊。那中秋节呢，不外乎就是吃吃月饼，吃吃蛋黄酥，啊、还有柚子啊，还有柚子文旦啊，也就是文旦。啊，记得呢，这个三个东西呢，柚子、月饼啊，蛋黄酥啊，不要吃太多，因为这个三个东西热量都非常非常的高。虽然说呢，你可能觉得说吃柚子。哦，会帮助你的这个排便哦，这个因为它的纤维的含量非常的高，那非常的高呢，之余呢，它的热量其实也是很高，所以说呢，啊，尽量还是不要吃太多。但是
可以吃一点，好吃一点，可以帮助你这个月饼跟蛋黄酥这个非常油的部分呢，可以把它那个稍微排泄掉一点。那说到团聚呢，团圆呢，我们就不要忘记一个很重要的人，就是我们的阿嬷，就是我们的阿嬷。好，团圆记得要跟阿嬷说声阿嬷你好，中秋节快乐，中秋节快乐，我是 BP Boy 徐伟章。时阵，阮阿嬷对我最好，上好的物件拢会留给我。伊嘛常常带去幼稚园，看人在佚佗，看人在办公会啊，看人在微笑找。伊常常甲阮讲，叫阮着爱好好读书。大汉像恁老爸遐也拢过哦，伫迄个时阵，阮拢听拢无。阿嬷，你到底是咧讲啥话？大了后才知影阿嬷的话，我会甲永远永远藏伫心肝底。想着一步一步的过去，常常拢会予人真难忘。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在阮的心内，常常拢会想着伊。是人，阮都会当来予你听，做你永远的孙仔。搁叫你一声阿嬷，一步的过去，常常拢会予人真难忘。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在阮的心内，常常拢会想着伊。
是 Billy Boy 徐若瑄，希望这首歌能够让你记得你的阿嬷，我的阿嬷，阿嬷，中秋节快乐。好的，这个，原来我已经唱三首歌了。好，我是 BP Boy 徐若瑄。那我又说好了，奇怪。接下来呢，我要准备什么歌呢？中秋节嘛，中秋节我们都会赏月啊，赏月。那中秋节为什么是中秋节呢？中秋节就是这个秋天的正中尖嘴，叫做中秋节。这个秋天呢，秋天的前一天是什么？秋天的前一天就是春哦夏天哦，那夏天的前一天呢是什么天呢？是春天啊，春天。我们人生呢就是这样子，春夏秋冬，春去秋来。花谢花会开，春去春会来，花谢花会开。接下来这首歌呢，我们不带你来赏月，我们带你一起望春风。阿嬷要说话了。阿嬷跟你讲吼，咱做查某人吼，爱做一个好查某囝吼，爱做一个好媳妇，吼，也要做一个好妈妈。这是咱查某人应该爱做的代志。有听到无？夜无伴，想电影，清风对面吹，早七八岁未出嫁，想含着少年。无人表你面麻痹，谁甲人注定？想要问伊行歹势，心内带期盼。失策。接下来呢，这个有一首歌是这样子唱的，
英文歌，有一首英文歌。Every sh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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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every woe still shine。欸，是这首对的，这首叫什么歌？我忘记了，是 Yesterday Once More 吗？好像不是，是吗？那最近陶喆出了一首新歌呢，把这首歌混在里面，叫做《上爱唱的歌》哦，《上爱唱的歌》。那我刚刚突然想到了。其实呢，这个我们刚刚的开场的姐姐呢，珊妮姐姐，其实我那个什么怎么说呢？我看到你这个人已经看很久了，看很久了。就以前在别的群就看到你这个人，但是其实很少听到你唱歌。那其实我在这里也很少听到你唱歌，也很少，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开过视讯了，那刚刚看到你的照片呢，发现我有啊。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姐姐了啊，那是不是我就唱这首歌送给你呢？陶喆的《上爱唱的歌》。其实我不知道歌词适不适合，有点忘记了。我是 BP Boy 徐伟章，不要忘记我是 BP Boy 徐伟章，我依然是 BP Boy 徐伟章，我还是 BP Boy 徐伟章。
过去的痛已经慢慢升华。为难甲你做阵合唱的歌，会不舍啦啦啦啦。哦，我会继续搁再陪你一段。为你来唱雨伞，唱一条歌向你多谢。耶，我是B-Boy西会长。谢，感谢我的珊妮姐姐。好，熬几条瓜，这样子太快了，惨了，时间有点，时光飞逝，跟我的安排有一点。咱在咧讲，今来辛苦，慢来看一旁，楼顶就看厝边就隔壁，阿母就要教阿公找阿妈，不管你是放零头在放零，为甚无小心打碎镜头，弄来食阮的这个巴黎鸡村，巴黎鸡村保证你食了一米高天光，阮的地主是伫咧台北市中孝东路一百十三大排二一号五百六四巷夜市头前，叫一段年羹，前仰顶过去，但因看麦当劳边有油帮就是啊，你若是揣着我叫你阿公啦，食了阮的这个油啊，保证你今三岁的八二五的八六岁的结婚七岁的过星期了。你讲古早古早，还是甲爸讲着，恁讲教恁妈，恁讲钱真侪，恁妈爸一辈，恁讲钱哪算，恁妈是苦哪痛啊！哦，恭喜小朋友，太快了，有没有听懂哈？这个哈，这个就是我非常小的，非常小的时候。欸，其实我这样视讯看起来好像蛮帅的。好了，不啰嗦，我们再唱下一首歌。这个我们要继续这个赞扬我们的珊妮姐姐。珊妮姐姐呢，我刚刚看这个照片，应该是属于长头发的。其实我个人非常喜欢长头发的女生，我觉得女生那个长发飘逸哦，加上如果说发尾有一点点那种大波浪的那个卷哦，哇，非常有魅力，非常有气质，我喜欢这样子的女生。这首歌就送给在电脑桌面前、电脑荧幕面前长头发的女人，不管你是男生还是女生。无情人偏偏拢是狗人，要走的时阵要留恋，伊的心交予别人，像做死老一张伊美丽的头像。我已经看破爱情无望，甲朋友还是真平淡，幸运亲像一只孤芳，爱经过几落冬，才会当将伊放。有爱情老点糟米，红鸡鸡阵阵香，我甘愿是阮路边不管情人。我的彼个人，甘讲是一个人，也是已经有美丽的长头发。我回首心内的人，头下的心灰灰，是过在找找放弃的彼张梦。我的彼个人，彼个长头发，陪我过一世人。伊雄雄吹长伊长头发，将我的心锁甲暗暗。为你去有人擦袂干，你离开我流浪，才有一个憨人。情人偏偏拢是狗人，要走的时阵会留恋，伊的心要交予别人，像做死老一张伊美丽的头像。我已经看破爱情无望，甲无梦犹原真沉重，灵魂亲像一只孤芳，爱几句几落冬，才会人像你放。有爱情老点糟米，红鸡鸡阵阵香，我甘愿是分路边不管情人。我的彼个人，甲
人都是一个人，也是经有美丽的长头发，我过上失恋的人头，热热心花花，是过在飘出香气的彼张梦。我的彼个人，美丽的长头发，陪我过一世人。有爱情留恋十年，红旗旗阵阵香。我甘愿是份路边不管天荒。我的彼个人，人讲是一个人，也是经有美丽的长头发。我过路是咱的人，老热热心花花，是过在走出香气的彼张梦。我的彼个人，美丽的长头发，陪我过一世人。不是 BBBOY 居然这首歌的歌名我刚刚已经讲过了，你表示你没有在专心听。这首歌的歌名是张宇的长头发，翻作台语就是张宇啊，张宇的这个长头张啊，长头张。好，我是今天的这个要怎么讲哦，这个八点的达工一千。其实我的台语非常的不好，非常的差。虽然说，我是从小就在台北长大的，所以其实很少有机会去接触到，对，很少有机会去接触到台语哦。那曾经我在当兵的时候，因为当兵的人都讲台语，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曾经希望可以在当兵的时候可以把我的台语练得练登一点，其实但是最后还是失败了。那说到呢，这个当兵就是我们那时候我当兵是算是蛮爽的啦，在因为我本身住台北嘛，那我当兵呢是在南港当兵啊，也就是说我坐捷运就可以去当兵了，那我们也是在南港的一个深山里面，那深山里面呢，空军你怎么知道？哦，因为南港的单位可能也没有很多啦，我是。也不算空军啊，我是算联勤这个补给单位啊，每天送货跟上班没什么两样。那在山上嘛，但到了山上我们就想到一首歌了哦，因为山上呢这个狗又特别的多哦，尤其是这个黑色的狗又特别多，所以呢我们看到这样在山上又是黑色的狗，我们都会叫它什么呢？听就知道了。大家好，我是哈林与陈庆，你们是。山顶一个乌狗兄，伊是无张的少爷，头早工真打拼，无张开看规山边，吹念朦胧的歌声，头日歌声念袂停，伊的歌阮真好听，常常会念解出名。听声看无影，尤雷里，看有山啥名，尤雷里，歌声悠然到底人听，尤雷里，尤雷尤雷里。阮的大声乌狗兄，逍遥自在真好命。姑娘听着心肝心兄对伊行，要错该追求真正。里面有几个台语我真的不太会念，好难哦。恶搞兄，信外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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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
声念袂停，伊的歌阮真好听，写好的念改出名。有听写无无影有泪滴，歌声山岭有泪滴，歌声有缘到底人听有泪滴，有泪滴。心乌高兄，逍遥自在真好命。姑娘听着心肝神魂对伊行，不说故事甲伊求亲情。有泪，有泪，有泪，泪泪泪。我的有泪，有泪，有泪，哦泪，哦泪，哦泪。歌声看无影有泪滴，歌声山岭有泪滴，歌声有缘缘到底人听有泪滴，有泪有泪滴。心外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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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心外仗，心外仗，心外仗，哈！声山岭有泪滴，歌声有缘到底人听有泪滴，有泪有泪滴。有听声看无影有泪滴，歌声山岭有泪滴。我是 BP Boy 徐怀章，你们好吗？你们还好吗？好，希望这首歌呢，有给你们带来山上的这个。接下来呢，我们这个又要来唱这个跟姐姐有关系的这个故事啊。今天一直围绕在姐姐这个话题啊。我不是要唱那个什么谢金燕那个姐姐啊。哦，没有这么的，我没有这么的喜感啊，没有这么流行。其实自从出社会之后呢。这些这个新歌哈，其实都没什么机会听了，都很勉强自己，很强迫自己要听一下新歌，哦，听一下新歌，不然会输给现今的年轻人啊，现今年轻人。好，接下来这首歌呢，也是要赞颂我们的姐姐啊，不是哪一个姐姐，就是你姐姐。住在台北的姐姐，讲恁这大市内，是安怎我的拢不知，一片痴心山来沉落海，我为你想是靠悲哀。彼天我有去市内，拿着我的乌托邦，走到菜车撞着因翁婿。一个险险倒头栽，伊是一个大口袋，生作亲像妖魔鬼怪，一缕好花插牛屎，啊，恁这实在有悲哀，想来想去我真无奈，找无啥话来卖解。只有对天大声讲出来，啊，恁车大起来。
正带起来，真正带起来，是安怎我会拢唔知啊？一片痴心刷来沉落海，后每日收拾靠悲哀。彼天我有起起来，站着我的乌托邦，站到菜车撞着因翁婿，吼！我看一个险险倒头栽，伊是一个大口袋。生作亲像也无鬼怪，逐天拢咧乌鼻屎。啊，恁这实在有悲哀。我想来想去，我真无奈。对无啥回来拜拜，只有对天大声讲出来。啊，恁这大气来。我是 Vicky Boy 徐怀章。结束一首快的之后，我们来一首慢的。
间有听见伊花声那落土，我知是啥人的心肝。你间有听见花声那落土，我知是啥人的心肝。你间有听见花声那落土，我知是啥人的心肝。你敢有听见花声那落土，我知是啥人的心肝。我是 BP Boy 心爱者，萧敬腾的《无言花》。接下来我要唱的一首歌，对我来说呢，非常有意义。非常有什么意义呢？就是这首歌呢，是我在之前参加这个我们李明歌唱大赛啊，我们李明歌唱大赛，我们这个区域性办了一个。那个歌唱比赛啊，有电视有转播。那因为我妈呢，就强迫我去参加，因为她每天听我在家里这样唱，已经听到非常堵烂啊，非常没送，就说你就去给我去参加，你不要一直都在听，你就去给我去参加这个。那很巧啊，好巧不巧呢，我就不小心拿到了第一名，不小心拿到了第一名啊，并且得到了这个5000块的奖金。那在得到5000块奖金之后呢，他们政府单位就说我一定要回馈，就是在下一次的他们公开的聚会要我去台上唱两首歌。那其中一首歌呢，我就选了我待会要唱的这首歌。当然主持人介绍我是这个黎明歌唱大赛第一名的选手来唱这个歌，我是以这样的身份上台的。那以这样的身份上台，以这样的身份唱这首歌，唱到最后非常凄惨的是我破音了，非常严重的破音，在台上当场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这首歌在哪里破音呢？待会录歌你们就知道在哪里会破音了。也就是因为破音呢，所以大家更记得我了。Hasta mañana, hola, es mechacha. Mi amor, bambino, Alejandro Cantino. Mi familia, di la latina, le respondo,阿爸，你敢也有在听？听着阮用心唱的歌声，不管落雨天，也是风台天，阮是走江湖的艺人。阿娘，你敢也会知影？阮伫咧外头真正打拼，不敢来耽误当时的酒桌，袂乎你真正头前烟开。若有听到鼓声，阮的心情较快活，我过了一山又一岭，演唱阮甜蜜的歌声。听到鼓声，阮的心情会快活，无依靠环境的拖磨，唱出阮悲情的歌声。心爱的你，敢也会谅解？阮会来离开是不得已。
当着爱吃，唔通来畏寒，想着你唔敢来哭出声。听着歌声，阮的心情会快活，跨过了一山又一岭，变成阮甜蜜的歌声。若有听着歌声，阮的心情会振动，摇动不尽阮的脚尖花，全为你风流来红客。欢迎我们的萨克斯风手，不知道是谁。那听着歌声，阮的心情会快活，提出阮留恋的本领，演唱阮哀怨的歌声。我温暖的歌，嘿嘿嘿。这首歌呢，是这首歌从以前呢，我开始练习这首歌到现在，我只成功一次。真的会有阴影。最后啊，最后的最后，最后的最后了啊，最后一首歌。其实我今天喉咙状况好像没有很好，不过没关系啊。我们唱歌自在娱乐，自在参加，自在得到大家的掌声。今天呢，有我们这个珊妮姐姐在底下为我支持，为我鼓励，送我这么多礼物，我已经非常高兴了。最后一首歌。也是一首很难唱的歌，我今天怎么都挑这么难唱的歌呢？还是有贯彻我们最后这个台语的这个精神，我今天全部都唱台语歌，提琴翻唱的港都夜雨，港都夜雨，港都夜雨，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聆听，感谢罗兰，我是 Beefy Boy 徐伟章。
夜又是风雨迷离，异乡的多情，路顶痴痴照着水滴，引阮心里青春难离，不知自己要行到位去。这气味为我情意带来遐分离，不知何时会来相见，真长短半里啊，海风夜雨，暗度夜雨落。间座请稍后，我已经走下了未眠这宝座。这个呢，好，其实呢，我今天接到要表演的通知呢，是大约是在这个下午的五点半啊，差不多是我在下班的时候。那我今天准备的这些歌曲呢？等于是说我在五点半嘛，六点的时候我在选歌，六点选歌呢，我把所有的歌全部都唱了不止一次，所以现在喉咙才会变成这样。那因为很不幸的，我都挑了一些很难唱的歌。那我在一开始在另外一个群，一首歌我大概都唱了两次左右。那另外一个群的人应该是觉得我怎么那么北兰，一直唱同样的歌。好了，谢谢大家，谢谢电电听皇家大乐团的大家了啊！我是 BP Boy 徐伟章 ，BP Boy 徐伟章，为了贯彻爱与真实的喜爱，可爱又迷人的反派角色。我刚刚的字怎么不见了？删掉了。我是 BP Boy 徐伟章，就像是我们的这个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他更上是一层楼了啊！最后呢，送给大家一段这个诗词和个人的这个。大家听了都会吐血的一段话，1分44秒，最后送给大家。轻轻的，我走了，
只能我轻轻的来，我轻轻的招手，作别西天的云彩。那河畔的金柳，是夕阳中的新娘，波光里的艳影，在我心头荡漾。软泥上的金杏，油油的在水底招摇。在康河的柔波里，我甘心做一条水草。那云翳下的一潭，不是清泉，是天上的虹，揉碎在浮藻间，沉淀着彩虹似的梦。撑一支长篙，向青草更青处漫溯，满载一船星辉，在星辉斑斓里放歌，但我不能放歌。悄悄的是别离的笙箫，夏虫也为我沉默，沉默是今晚的康桥。悄悄的我走了，正如我悄悄的来，我挥挥衣袖，不带走一片云彩。各位再见了，有空再见，拜拜。好，谢谢我们西外张、哦、超活泼的，这是西外张今晚带来的精彩演出，让我们再一次给予最热烈的掌声。哎呦，我还掌声呢，罐头音效不足，好，我自己拍。我们皇家大乐团每晚8点到9点都有每日一星的活动，为我们带来精彩的音乐响宴，敬邀所有爱听好歌好声的朋友踊跃参与，一起同欢。接下来的时间交还给大家，爱唱歌的朋友请踊跃拍麦喽。